议员蔡小伟表示，东门为下里活动中心使用已经超过60-70档，目前内部天棚破损相当严重，本来预计车公所编预算征收，后来才发现地目虽是工务局管理，不过建物却是民众服务社，也是不动产处理委员会所质疑的国民党附属组织，造成无法度修理，所以要求市府提出解决办法，权责一定要分合清楚。这是伫阮东区东门里为下里临时活动中心内底的状况啦吼，伊的天棚一定崩落来呀。你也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日光灯它已经垂吊在那个部分了。啊，竟然最后咱无法度修理，咱竟然无法度修理，有问题就出现对这嘛要互市长知影。这个所在呢，伫个咱的知识馆顶边啊，成功路的知识馆顶边啊，伊这个地是咱市政府工务局的，啊，过伊的建本煞是民众服务社的。因为安尼，所以咱公部门无法度用咱的经费来修正。针对这个部分我们会去就产权、土地跟这个建物中间的关系去理清，这是一个。那如果有其他的，比如说我们寻求其他，比如说回向，看有没有办法单独找到土地来设活动中心。那个还有另一个东门里有没有这机会？那朝这是治本的方式处理，那治标的部分先去寻求可不可以他们出具同意书，先让我们做简单的修缮，因为盖一个活动可能要2年。是。议员除了关心地方建设，嘛针对2023年全运会来台南举办，伫总日巡除了强烈呼吁将体育处升格，扩大组织编制甲预算，对着场馆的整修，一档只有600万，要求提升。台北市它是升格的部分，那依照目前来看的话，其实在我们台南市体育处正式人员的一个编制也才32位。那我记得在上一次教育局体育处的一个工作报告内容是有提到，要来让我们全台南市的这个学校的人员来协助分配这样的工作。郑局长，上次是不是有这样的说明？是我想我们既然承接了112全国运，那台南我想我们会全力以赴办好这一个赛事。所以我们这一次新北办的全国运，我们也有一些组那么去做观摩。那我们目前大概分成5部，有30组。那这一些当然我们也有借重我们第一线有些校长，其实他们办体育活动相当有经验，那一起来那么协助。那这个部分我们目标就是要办好我们112全国运。我想来不及升格，但是我们眼前112就要来了北府来升格，不过咱的人员认为啦还是要保护足啦，因为你就算第一线的校长来协助，真的校长伊家己嘛原本伊的工作爱做议员伫总日巡持续关心运动相关议题，包括请市府规划提升民众运动意愿的计划，参照女性运动日、亲子运动日等等，来打造台南成为运动社区。台南新闻管制刘品言采访报道。